哦哟，刚好拍到他扑街。龙卷风摧毁停车场。我去！飞龙在天。我操！后面那刮跑了！哎呦我操，在车上！啊，兄弟们，这是我们云南本人第一次来的台风哎，来台风的时候我们千万不要出来玩，万一有人。像刚刚我跟你们说的哎，刚刚飞了，万一飞了是小问题，如果是大问题的话，我们整个人都会。要欢迎光临。